F-18 大黄蜂战机起飞，发出震耳欲聋的声响，一架才刚起飞，另一架紧接着后面降落。路边可以看到许多军事迷拿着照相机，忙着捕捉战机起降的画面。Banner 22 exercise is an Air Force exercise where the main task or main training objective is to get currencies for the pilots to operate bases like this. 芬兰空军从9月25号到30号进行了战斗机在战备道路的起降演训。为了这次演训，军方特别连续五天关闭了中部城市约查连接首都赫尔辛基主要高速公路的其中一段，是数十年来首次因演习而关闭。The threat from the Russia or the actions from Russia with the cruise missiles and ballistic missiles proves that the concept of dispersed operations is right. 芬兰在邻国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后就申请加入北约组织，并跟多国进行联合军演，还在国内展开演习。这次芬兰空军演习大约投入了200名工作人员，除了 F-18 大黄蜂战斗机外，英式教练机和其他军用飞机也参加了演习。而这次演习的主要目的是在演练，万一芬兰遭俄罗斯入侵，空军如何利用全国境内十多条暂时作为战备跑道的高速公路进行起降动员，达到平日积极准备，暂时即可发挥战力保卫芬兰领土和人民的目标。R新闻综合报道。Hello， 大家好，我是乃鱼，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